在这3年的抗争里面，就是我觉得我们这些铁金做的还不够，那也很看就是在网络上这边的诠释权，我们努力的不够，所以没有办法把事情在今天的时候大家公开可以在这边谈得很清楚。不过就是我们很对自救会感到很抱歉的，就是说我们在网络上这边还是没有办法把事情说得很清楚，以至于自救会的很多的居民遭受到很多的责难。那我相信大家也不是说很刻意恶意的去要这样去理解自救会，不过在网络上的确有很多的资讯是没有办法很清楚的表达这些居民的一些想法。那我分享一下，其实我自己是也住在铁路附近。那我们家老实说，我们家是受益户。那不过我其实原本念的是中文系，后来跑去双主修都市计划。我在里面发现，就是说，在都市计划的学习里面，我觉得很遗憾，就是说我们常常一直在跑数据的分析，在跑模型的分析，在探讨一些法律的部分，就是说，我们可不可以这样做，可不可以那样做？我们可以用征收的方法，还是什么湿地重化的方法？都是在讨论这种工具层次的东西，我觉得蛮可惜的。不过因为我的原生的根是在中文系，我觉得我不断的会去思考人的问题，不断会去思考情感的问题，甚至会虽然可能不是很厉害，可以达到哲学的层次，但是我会很努力的去分析这些问题的症结点在哪里。那我相信今天包括那个行政听证会这个东西，其实非常重要。对于一个受到我们如果说征收是一个行政处分的话，这些人为什么要被处分？我们如果有一般的法庭，甚至是有一些人犯罪了，他在法庭里面他会有国家公设的辩护人。那可是在这个案子里面，我们发现南铁自救会这边他遇到了这样的问题，他在公听会里面他是没有办法有技术专业者来帮他们说话。那应该要在这样的听证会里面，要安排这样，不论是都市计划的专业者，或者是工程技术的专业者，就是刚刚那位同学提到的这个公设辩护人的制度，就是这个规划，或者是这个行政听证，应该有这样武器对等，甚至是有点像是法院里面有律师对律师的，有专业者对专业者，有技术人员对技术人员，也应该有这样的品牌去做。那我相信未来这个听证会推动，应该也要朝这个方向去努力。对，那我希望大家如果有机会的话，就是更多的去走到眼线，然后真正来体会这边的人他们的心情，这样子。对，谢谢。其实我们下午还有1个半天可以多多的讨论跟发言哈。那我们现在下午的场次就先请2位老师做一个回应跟最后的总结。好，那我快速的讲2件事情，一个是我觉得就是实在是我们现在在听证上面的法律强制要求办听证的，真的法规很不健全啦。164从来没有用过，据说从来没有用过，而且以我了解啊，下午那个詹律师会来，詹淑贵律师应该会有更精辟的分析，但以我了解，南铁也不见得适合那一条。因为那条有讲到要机关事权重叠，然后是以计划的裁决，所以做听证。但是跟南铁这种已经很明显的你有明确的利害关系人，可能是不同的状况。那法律上现在没有明文说这件事情要办听证，但是如果真的要办听证，它要怎么办？法律上是有很清楚的规范的，就是行政程序法150几条那一串嘛。如果你真的要办行政庭判，它其实是讲得很清楚，这种跟154。你说54到66那里？54到66，对不起。但是那里规定的是一般听证，不是行政听证。不是，那个就是行政听证哦，那个就是行政听证，只是你要怎么逼台南市政府去办那一个听证而已。那现在没有任何一个法条明文写说一定要办那个听证。那可惜的是，土地征收条例当时修的时候被搓掉了一半嘛，所以现在你没有征收到特农的话，你不见得可以适用那一串条文。对。但是虽然这样，但是就像你讲的，有一个德召开嘛，所以
我觉得是真的是说，这个现阶段你只能用政治压力去要求他说，在南田这件事你应该用听证来解争议。那如果他答应要办之后，是有很明确的规范该怎么办的，而且这个听证的举办，台湾有成功的例子。所以我们办过很多场很失败的听证，没有错，真的很多场都很失败，跟公听会差不了多少。但是至少我知道的有中科3期的第2次听证，它是一个主持人相对公正，两边都可以找到足够的专家，大家又愿意坐下来一题一题讨论，然后最后解决了很多争议，然后它的结果影响了最后的行政诉讼的一个听证典范。那它发生过1次，湖山水库据说也发生过，但那时候民间准备不足。所以那次的结果并没有尽如人意，但是至少形式上也是公正的。那现在桃园航空城是第一个土地征收案件适用到土征法当时修法有遇到特农区的案件，所以我们也希望在那个案子上做一个先例，让以后土地征收的听证都好好的被举办。那我觉得南铁也是可以在这个地方努力一下，就是我觉得法规真的相对不健全，那我们能够实际上做出一些典范，那在大家投票的时候，看看你们的立法委员是谁，可不可以把这些部分、这些相关的法规真的都修正补足，这样子大家的权利的，就是程序正义上的保障才能够做得到啦。那这个部分先回应。另外一件事情，我想再多讲的是那个刚刚有一个同学问的一个农村发展的问题，就是说我们如果说农地不开发变成建地，那农村现在要怎么办？我觉得这真的是我们农委会非常可恶、不断的在漠视的问题啦。就是你要在谈说农业要如何加值等等的事情，但是其实我们农委会是完全就是在摆在那里，完全什么事都不做的。我讲2件事情，2个小例子，就是快速带过。航空城里面我们有2个居民，一个是农牧用地，就是牧业，他就养鹿茸，他基本上就是自己摸索。然后他曾经讲过，他花了13年吧，他才终于开始赚钱。那他可以去讲出，他可以跟你讲清楚说，他这段过程中他怎么向准了台湾是一个很适合养鹿的这个市场有多好。但是他开始做的时候，他去农委会寻求协助，农委会完全就是不重视，他就只看猪跟牛，然后他找不到任何帮忙，他自己实验赔呀赔，13年之后他终于开始赚钱了。然后现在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产业，但他现在遇到征收，他的地要被拿走。我们的政府有没有可能早一点进来帮助他，甚至让这个有附加价值的农牧业可以成长是一件事。另外一个例子是我们遇到一个种草药园的草药园，台湾原生种的草药，他很早就做出了那种精油，草药精油。他那时候说他试着想要贩售，就后来他发现他用到了一点化学物质去做出那个精油。这个化学物质管制的复杂法规让他最后不敢上市，因为他就是一个农民嘛，他做出了一个很好的产品，但是这个法规太复杂，他也没有钱去处理这个问题，最后他就没有卖这个东西，所以他到现在收入都还非常低廉，就是他就去花市卖他的草药跟原生种的植物，他就没有办法走向这条路。但是他说，在5年之后，他产品做出来之后5年之后，他有一天在市面上看到很类似的产品，是一个法国的大厂卖进来的，非常的贵。他说他拿回去用，他觉得根本就跟他5年前做出来的东西一模一样，他很气啊，他就觉得说，为什么我当初要制造这个产品，我的产品可以有这么大的价值空间的时候，我找不到任何人来帮助我，让我这个农业可以发展起来，那我现在还是这样子，然后我一样遇到征收。所以我觉得不是没有方法，而是你主管机关有没有那个心去理解说，到底我们现在的农业能够怎么样去改变，包括这次的停灌休耕的事情，直接就发钱叫你停，就叫你休耕。我们不是没有别种方法去转旱作，或者是种种让农业可以持续下去，让地力可以继续维持的方法，但我们政府显然在这件事上一点都不做。好，谢谢。谢谢各位的一些问题啊，我觉得有一些问题其实都非常的棒，而且都有学术上的一个蛮重要的意义。我想，我先从这个我们师大人权智库所提的这个意见，我非常同意啊。我们如果要沟通对话，应该要放弃成见啊。我想学术理论上其实有一个学派叫做法兰克福学派，德国的法兰克福学派，其中的很重要的一个成员叫做哈伯马斯，他认为人的知识呢，我们的知识大概分3种，一个是技术性的知识，第二个是实践的知识，第3个是解放的知识。那解放的知识很重要，就是通过对沟通对话
然后呢，把你从原来的框架能够解放出来。我想刚刚你提得到解放的知识。那另外一个问题就是，那如果真的碰到解放的知识，我们要沟通，其实根据法兰克福学派的观点，我们的沟通并不是说没有前提的。我们的沟通不是坐下来2杯咖啡，我们现在常常讲世界咖啡馆，啊，然后我们就沟通，没有，沟通是其实有前提的啊。哈伯马斯给他设定了4个前提，第一个，你的沟通要让人家能够理解，英文叫 comprehensive。第二个，你的沟通必须要诚恳，英文叫 sincerely， 也就是刚刚宝轩所提得到的，宝轩刚的是叫做真诚的磋商，是不是？第二个你叫 sincerely， 第三个你必须要提个资讯是要真实的，叫 truly。第4个就是你的发言必须符合你的身份，叫做legitimacy， 要正当性。我想我把法兰克福学派在谈沟通的几个重要的观念，所谓的知识的类型，很重要的。我们现在其实我们连第2个实践的知识我们都很缺乏在探讨。刚刚云庆也特别提到，我们都市计划都专门在谈工具型、技术型，没有错。因为我本身就是学都市计划，我很坦白的跟各位说，我们台湾的都市计划非常的落后，非常的落后。那我们仍然是在维持1950年代、1960年代的规划理论，还是很技术、很工具所以我再讲一遍，你必须要你的沟通有4大前提：第一个 comprehensive 理解，第2个你必须 sincere 必须诚恳，第3个你必须要提供的资料是真实的，英文是叫 truly， 第4个你必须讲的话不符合你的身份，叫 legitimacy。第4，我想我就回应第一个社大的人权之路，从这个角度来看；第2个回应了这个嘉荣的一个讲法其实说真的，我们的目前编的钱是293亿我们的工程里数总共是8.23公里，你除一下，每1公里大概造价30几亿台北综合的这个捷运，大概跟我们盖捷运的造价大概也是相仿。然后呢，这个工程经费一定会追加，绝对不是像293亿，我们将来都一定会追加，好吗？我们祝福一下宝泉，因为他今年要选立委我们祝福宝泉，我们祝福宝泉斗帅OK 加油所以造价那么贵，跟捷运一样。当然，如果从成本效益的观点，大家可以来讨论不过这只是一个面向。我也同意嘉荣刚的讲法那社大我也知道，社大现在在谈有关轻轨是不是要动移那这一方面我没有办法提出我的看法这个还是要回到当地大家来谈，好吧？这个那我是很羡慕，如果能维持像京都的那种形态，为什么没地方地下化日本的京都可是很棒，我一直觉得台南就是日本的京都我很希望是这个样子你一直摇头，但是我一直很希望这个样子因为我住过，你们知道以前的民族路的样子吗？你们可能不知道民族路的夜市，但是你知道我的高中同学的家是非常的日本庭园式的，非常非常，可能你们都没去过我想你们没去过，你们可能没有想象过我在民国不要讲民国60年代上下，我在念南二中的时候，我的好朋友家就是民族路，你就知道现在的孔庙以前是什么样，孔庙旁边那个小学叫什么义国小，忠义国小，以前我的高中同学家就住在忠义国小，以前忠义国小那一栋建筑物的样子是什么样，你们看过吗？你们可能没看过你如果看过了，你就会跟我想象，我们其实发挥着日本京都的本钱，可以吧？可以吧？
努力看看嘛，努力看看。不过这也是我的想象，你有你的想象，所以我们都市计划其实都是一种想象，一个愿景，那大家一起来沟通那施宏志老师有提技师辩论制那其实这就是一个规划理论的，就是倡导式规划或辩护式规划那台湾在这个方面很缺不过我很希望施宏志老师是讲真的因为他给我也认识他嘛，对不对那其实成大都市计划系的评鉴是我来评鉴，OK， 我是评鉴委员之一，所以我很了解成大都市计划系。云静刚讲的没有错，其实我们政大相对而言也部分也都是这样子，所以这个部分我们大家共同努力。其实国外的规划理论已经不再是这个样子了，我很坦白的跟各位讲因为我现在在教规划理论另外关于农村的发展这个嘉荣问的，其实我们现在一直在倡导欧盟的农业多功能主义 ，OK， 农业多功能主义农业的价值绝对不是在生产的价值市场的价值而已，还有很多生态文化人文的价值。那这个部分我给一个例子，我做的研究，瑞士每一个农户平均每年政府给他直接补贴是120万台币到140万台币，好吧？我这不骗你了，瑞士农业预算跟我们台湾农业预算大概是相当，他每一个农户，我们到瑞士去玩，哇，很漂亮很漂亮，那是花钱的，不是说没花钱的，每一个农户平均每年政府给他直接补贴是120万到140万 ，OK， 这是一个我再跟各位分享，再来就来到中横吧，是吧？是吧？还是召开吧所以其实这个很遗憾，行政程序法制定的时候，其实那个计划行政行政计划那一章，其实是台大法学院在做的。那时候几个法学的教授，廖义南大法官，叶进荣教授，还有现在的大法官汤德宗教授。因为我年纪比较大，所以我比较了解这些历史当时候的条文不是只有163、164，不是只有2条，肉等懂意思吧？最后送上去就被删掉了。为什么行政计划要听证？为什么要那个？因为现在最关键的是164条的第2项，你164条第2项根本没有定嘛，对不对？所以我不知道行政听证要怎么办。关键在这儿，以前都有了，都被删掉。本来那一章全部要删掉，好吧？最后人家坚持，廖义南教授汤德宗教授、叶金龙教授我们做了那么久，你最后就把它删掉，那你什么意思？最后勉强只留2条了，163跟164。那才定了一个164条的第2项，所以要了解这个历史。后来之后呢，经监会又委托廖义南法官、廖义南大法官，你是不是给我制定一个根据164条第2项制定一个行政听证的办法？人家也定出来了，就是量在哪。我们法务部后来自己也定个办法，定完之后，法务部自己定了。做完这个之后怎么办？给这样讲，好不好？其实我们都有，我们大家共同努力，我们一起来促成，好不好？好，我们都有行政厅，要怎么办？早就都有，都10多年前的啦。你说我这种岁数，你就知道这段历史了，都有。是政府，因为什么他不愿意？因为他权力不愿意下放，权力不愿意分享可以吗？而且我们当时就已经训练第一批要如何进行行政听证。下午要来的詹顺贵律师，他就是第一批受训要如何举办行政听证。我们下午再问他这个问题，好不好？好，
他在我们地政学系里面写了一篇文章，如何举办行政听证，可以吗？啊，你上网到我们地政系，啊，去找地政学讯，是上一期，因为是我主编的，啊，在网络上都有。张忠贵律师已经把那个行政听证要如何办都写得很清楚，可以吗？好吧，我想我们大家共同努力，好，那我们也不要啊，有一些朋友因为接收到错误的讯息，真的，网络上大部分都是错误的讯息，我们也不要啊，这个啊，说怎么样子，我们大家我很盼请大家真正用你的脚到那个地方去走一走。好不好？多跟他们聊一聊，可以吗？好，不要相信那些网络上的讯息。好，那用你的脚，用你的眼睛，用你的皮肤，直接去感受。好，那直接跟自救会、跟这些住户跟他们直接的接触，你才会得到真正的资讯。好，我想我拜托大家啊，拜托大家。一起来了解他们，我们一起来帮助他们。OK， 好，那谢谢大家，谢谢。感谢各位朋友的参与哈。那我们午餐的地点会在21101教室，就是这边楼梯下去1楼，会有指标，然后请大家可以移驾到那边去用午餐。然后下午的场次是2点开始，所以可能大家。